山东专利空调设备有限公司始终奉行以科技为先导、以质量求生存的经营方针，坚持以人为本，内抓管理，外拓市场，奋力追求产品的精湛与完美，是我们永不放松的目标。实现完善的售后服务，一切为用户着想是我们的宗旨。公司愿以一流的工艺设备、雄厚的技术力量、优良的产品质量、完善高效的售后服务体系，竭诚为客户服务。公司将进一步依靠自身优势和雄厚的实力，发挥良好的品牌效应，坚持以管理和技术的不断进步为顾客提供满意产品的质量方针，竭力为国内外新老客户提供更优质的产品和服务。展望未来，我们充满信心，因为在您的点击支持和合作下，令本公司的业务蒸蒸日上，诚邀各界人士光临指导。